罗球啊，罗球，你别捅他呀！你在这挡着干嘛呀？挡着我看电视了。起来。胡氏是内蒙古首府呼和浩特的简称。啥意思啊？拿牵引绳啊？拿牵引绳干嘛？你拿它干嘛吧？你说你要干嘛？啊？哼，让我穿鞋溜你去啊？我不去。被称为赵城。明代，土木特部首领阿勒坦汗建造了这座大。你把它放回去，拿口罩我也不去，听着没？我看电视呢，等看完的吧，等着吧。由此开启了呼和浩特几百年的建庙历史。你别做损事儿，你听着没？别给我，哎，你是真欠收拾啊你！